Hello， 西哥，要你个叉叉！从家里面开车到这边40来分钟，来回将近要2个小时。不要来回1个小时啊，1个多小时， 1个多小时啊！现在几点？2点多。我们那边没有资源了，想钓鱼肯定要跑点路啊，是吧？废话不说了，赶紧去！只能钓3个小时。成功的把西哥带入坑了哈，时间不早哈，2点多了，赶紧。应该不会下雨哈。带下去，不会下雨，带下去，会下。拿水啊，拿了个康饼打锅的啊，钓小鱼。今天钓鱼不打锅，钓的也不多啊，打猛一点。不用打太多，他不吃料怎么办？这么大的搞2坨就可以了。今天是吧？不得搞个7、8斤回家。为师给你打个锅哈，打哪里钓哪里哈，不要乱抛哈，左抛右抛一下。好大。啊，就冲下去了，别乱抛高了。啊，高，可以高了，开高，开钓。哎，徐哥，加油哎！第一空军呢？上去不会。啊，上去很尴尬呀。今天7斤。今天钓4.5米的，钓小鱼。上鱼了哈。上鱼了。差一点输给徐哥了，第1条鱼。黄尾啊，黄尾啊，上路，1条就2条。赣江的鱼的种类多啊。是个雄起了。边鱼上了一条边鱼，别跑了哈，别跑了。啊，不打，别急，大在后面啊。哎呦，这条不错。就是钓到这个鱼，就只有这个命。有这个鱼可以了。这小翘嘴，只有这个命。上了一条这个鳖也可以大的啊。不要急，这条他跑了我都踹你下去啊！真给呗，这条大，快点，好弄好，不要交差的，拿去，今天是合惯了吗？1斤多，合惯了，合惯了。你裤边发的我呀？可以吧？1斤多。嘿嘿，今天扬眉吐气了哈。今天我是合惯，我钓最大。那你狗不要交付啊？交吧。啊！我操！拍个视频，你妈的，起下杆，兄弟！大头啊！金鱼吧？金鱼好像。我看它很黑，我操！发力了！顶住！摇杆子！摇！我看样子好像青鱼好黑，不是青鱼就是花鲢。对，杆子不要斜，立起来啊！大哥，你这是靓仔呀？这是青鱼，是青鱼吧？青鱼，我操！是吧？青鱼。对。花鲢。我看抽鲢用，我有青鱼的，好黑感觉。杆子别往前送。你这搞得我也要抽了。有亮的仔。也挺大的。这个可以，10来斤、7、8斤，8斤左右。没有抄网吗？没有抄网。没有，我拿这个单没拿。我小抄网有用吗？没用吧？抄应该差不多吧。还有小的。大头。10斤左右。今天偏偏我没抽，后悔了。他妈的81，我说的这有鱼。哎呀，他钓不到，跟我没关系吧？老表钓什么小翘嘴，钓什么边鱼？让我装我那个兜一下，开兜住吧。我操！你们昨天晚上10斤不到哈，不到10斤，7、8斤，就像兜头啊！12点正口。等下发力了就松线，扣几下扣，松线，可以，没事，跑不掉。松线啊，抱起来。哎，没事，哎，可以，这最靓仔，对呀，最靓仔8斤左右吧，8斤半，不大，8斤左右，7、8斤。打船了，看到没有？哎呀，这跑不了。上钩还是下钩？看一下，上钩。怎么办？我也想抽哎。快抽啊！应该是上钩。水哥又上了一毛的，我怎么这么大力哦？
我也以为是一条扁鱼啊，蛮大的。扁鱼了，毛的。我也可以啦，这不是也有2、3两吗？咦，可以，可以。第4条了。不玩今天。就1碗了。钓个锤钓，但是不要钓我了。你不是钓2条鱼吗？啊，2条来回80分钟就钓2条这么大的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太远了，太远了。可以了。钓鱼就是这样子的啊，这有远吗？别人开2、3个小时也开呀。我们才。下次我还是到我们本地钓那个小白条。没得出息。西哥，拿几条扁鱼去吃啊？不要，扁鱼不好吃。啊？西哥不要。今天我还可以哈，这条可以，刚好1碗。相当给力，今天这条大的。今天钓了个野生鱼给你吃，养的你看你白白嫩嫩的，啊！来，萌萌看一下大不大？看，转过来，还有撵的。啊，比脸都大哈。这条可以啊，站起来了，兄弟们。好了，我撤了，回家去，拜拜，闺女，拜拜。还有包啊，包是好脏，拜拜。你发一身的鱼腥味。拜拜啊。拜拜。